喂喂喂，还有声音吗？嗨，阿烟，今天换你最早了，那今天11天可以放假了。大家有发现我今天直播哪边不一样了吗？上面这里新做的跑马灯，新做的跑马灯。今天换你头像，对，没错。帅哥，请说。我都不知道我开直播，他们直播通知发到你们那边是什么时候？因为听说发影片好像都会延迟收到通知，但我不知道直播的通知是准时的还是没有准时的。今天应该大家都很爽了，台积电跟鬼一样，直接冲破2000。主播投资美股报酬率会把汇率损益算进去吗？不会因为我是长期投资，这笔钱应该真的会放在那边放很久，除非你近期可能你做完一笔就想要把钱拿回来。我不建议你真的要拿去投资的钱再放到美股那边就好了。那如果你真的很怕什么汇损，其实你是可以把汇率锁住的，你就去做空美元，做多美股，对不对？买美股加做空美元，你就可以把汇率的损失抵消掉了嘛。这也是一个方式，但我是没那么做。你是开 YT 有看到提醒，真的假的？那么准时吗？你是说你的10档都各只投$500吗？都自己的吗？我自己的没错，我自己选出来的。这10档我都各投$500，给你看一下，在2月6号的时候，每一档都投500，500，这边还看不出来，这边只能看到现在的价值而已。目前这一档是亏的，没有打算加，没钱怎么加？我也想加，对不对？我也想加，要开小铃铛才会有通知，不然每次都忘记。对，要开小铃铛。那我改一下我跑马灯，订阅、按赞、直播，订阅、点赞、订阅加小铃铛，点赞直播，OK。没钱可以加码了。要加码，我加码都会尽量存到个30万吧，$1000，$1000。我这只怎么选出来？这10档股票我影片还没上，影片还没上，影片在明天吗？明天礼拜四，后天227就会上，所以2026的一半投这个一半 LRS 想测什么？是我想测什么？我是一半投在这个 SPXL 的 LRS 杠杆多的策略，然后这个 Thinking Alpha 就是这个 Stephen Crisis，这个呢，我每一个投$700，每个投$700，就是在这支影片里面讲的。我是要开这个，你们比较容易看的、我看一下，好像按我的查看频道吧。这里这个2026投资计划大变动，我把资金压在这十档股票上，这里面我就已经有讲，就是我投了那个每个都是投$700，然后下礼拜的影片，这礼拜五上的影片227的这个，我每个投$500，然后一半呢、我都是投在 SPXL，所以投在 SPXL 跟它加起来应该差不多，就是$12000，对，$12000。SPXL 我有记录啊，就是这里，差不多$12000。请问后来加码部分有跑赢史蒂夫吗？哦，好问题，但是我们的时间点不一样，还没跑赢。他是这个几号？他是1月12号就选的。1月10号，2026，1月12号就选。我自己呢是比他晚了大概1个月吧，我才选的。我是2月6号，2月6号才买的，2月6号才买的，所以没有在同一个起跑线上，但是差不多，我绩效已经9.77了9.77了哦。史蒂夫的是这个13.75，还有一点距离要追，但他真的是有点厉害。你看他这个 CIEN 这个50%，这个45%，这真的不好追。29%、21%，这都很高。它虽然有一些是亏的，AMD 上次不是开直播的时候暴跌吗？又涨回来了，有没有看到长期持有的力量？看到没有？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如果在关注 AMD 的，应该会看到这个新闻，就是这个 AMD 要跟谁合作？要跟 Meta 合作啊，跟 Meta 合作啦。这我还没这个文章还没看完，但是可以先看一下。AMD 讨论与 Meta 公司扩大人工智慧合作伙伴关系以及多年的 GPU 部署协议的这个文字稿，还没看，还没花时间看。反正就是我还没跑赢他啦，简单来说我还没跑赢他，但是起跑线不一样。但是我的这个报酬率都是比较平均的，你看12、13、11、24、14、5、11、5，哦，只亏一家，就 INCY 他有选到，我有选到，奇怪，这个制药行业的，但制药行业这个通常都是这样，他有选到嘛，对不对？制药行业通常都是要什么过那个什么 FDA 那种新药，这个股价会直接嘣，直接跳上去。但这家制药公司很特别啊，它本来就有在盈利，本来就有在赚钱。
你看本来就它的这个营收呢，本来就有在慢慢增长，然后你看这个毛利率呢，也是在改善的，对不对？这个营业利率也是有在赚钱的，所以需要一点时间，需要一点时间。那至于说你一半投这个，一半投还是想测什么？想测我能不能跑赢大盘啊？想测我能不能跑赢大盘啊？就是我觉得大家如果刚进市场的话，还是要尊重大盘。就是我不建议大家全部都一直主动选股，因为你没有这个第一支影片就讲了，第一支影片虽然我现在要打赢嘛，对不对？第一支影片就讲了，28岁从零开始被动投资啊，这里第一支影片就讲了，就是你如果有在做主动选股的话，一样还是先拿一点大盘，就是你才能知道你自己到底有没有赢大盘，不然很多人会假装看不到，对，假装看不到。像我这个绩效啊，不得不说，我这个2月6号选出来这个绩效多少？9.77%。说实话，我是跑出0050的，你知道吗？大家看0050跑多少？0050 2月6号看一下，2月6号拉一下，这里吗？2月6号，假如开盘价买进的话，0050 13.59%，我选到才跑多少？我这才9.77%，我还跑出0050呢。所以大家还是要尊重这个大盘的。但是我是有跑 SPY， 可是 SPY 是目前真的太烂了，躺着都可以赢。但是说实话，有时候这个备用投资，你主动选股要选赢，其实还是要有一点 sense 啊。就是这个 Stephen Crisis， 我说他每年都选赢嘛，所以我才加码他的那个部位。我自己呢，还是要先尊重赢钱的人嘛，还有先尊重大盘嘛，对不对？所以我自己投的那10档股票那个部位是最小的。看一下，2月6号，那它2月6号这里嘛，这里开盘价到今天0.86%，SPY 现在真的在整理。而且看起来快双交叉了，已经快双交叉了，看出来了吗？这个 PY 快双交叉了，这里是20NA，这边是60NA 交叉，这是 ENA，这个是 ENA，20跟60的 ENA 都交叉的话，双交叉，感觉 SPY 也要去探亲一下，可能要先走到这个120NA 这边了。所以后来加码跑赢史蒂夫吗？如果说2月6号比的话，好像不好比，他1月12投。我觉得应该没输。然后我后来想一想，我觉得我现在太久都没有在直播，好像上一次直播有时候人很多，怎样就会一直问问题。然后问问题的话，因为我原本开直播就想说把这个投资账户记录做在这里，做在这个直播上面，但我后来发现每次直播那个不可控因素太多了，然后一下就在跟人家聊天，或者是一下在讲股票什么，讲大的股票。就跟观众互动，然后我就忘记讲我要讲的东西了。其实我都是有准备一些东西要讲，但我每次都忘记讲。所以后来呢，我就想一想那个投资账户记录。你看我之前都会做这个投资账户记录嘛，对，投资账户记录，我后来才说也要把它改成影片的形式。后来投资账户记录，我想一想，我应该还是会把它改成影片的形式啊，但就是不知道做不做起来，就是因为剪影片也要时间嘛，对吧？但是我先试试看，就是一样把那个投资账户记录换成影片的形式，不要用直播，直播就真的是回答大家的问题。今年大盘好像真的拉不太动哦。对，美股大盘的话，今年是真的有一点弱。可以看一下 YTD 的话，你看 S&P 500今年才0.8%，纳斯达克100还是负的，道琼2.33%，都去涨什么了？不知道，对不对？那你看台积电呢，强的跟什么一样 ？AXTI 太牛了，可惜下车了。AXTI 是什么？看一下。AXTI 哇23%，认真，这一根就23%，是什么啊？做什么的？趋势很好，这干嘛下车？拉了吗？不用下车啊，这个拿着，对不对？是我就拿着，这个均线才看起来刚起飞，哎，这个讲过了嘛？杯状带柄，杯状带柄有时候会长得有点畸形，就是这个柄呢可能会有一点高，所以这个对我来说是刚起飞的股票而已，这个没必要卖。AXTI 看一下，是这个吗？做什么的？IT 半导体这个评分看起来很普通，动能有点强，不知道涨什么意思的，可能有什么利多消息吧？看一下有没有赚钱，没什么赚钱啊，这个没什么 revenue， 没什么成长哦。毛利率以前还比较高，现在比较低，涨什么意思的？然后各家公司还在亏钱呢，看到吗 ？operating income 都是亏的，这个长期持有不行，进去炒个短线还行。刚开始不太懂，卖 INP 是一个商品嘛 ？INP 是什么？看一下简介好了。NP 翻译一下，这个磷化铟吗？还有什么砷化钾？然后这些基材
哦，感觉这是这个5G 什么光纤资料中心他们会用到的一些东西啊。然后现在台股大家一直在讲那个细光子，细光子大家知不知道？请问股灾会不会快来了？不要吓自己，不要吓自己，股灾不会来啦。现在不是说不会来，现在还看不到，还看不到，还看不到，现在还看不到。如果股灾来的话，至少你会先看到双交叉嘛，对不对？就大盘呢、你到最少要先看到这个双交叉哦，这里可能就发现这个，哎，趋势都走糟了怎么办？这种时候可能才会股灾。但股灾就是加码机会，不用怕，现在还这么强。主播可以看一下 NV 吗？你说 NVIDIA 吗？NVIDIA 吗？看一下 NVIDIA。NVIDIA，我今天直播标题大家知道是什么吗？今天直播标题是这个 NVIDIA 财报公布，然后川普关税到底说话还是不算话？这个 NVIDIA 好像，但是它如果换到我们的时间的话，我现在直播它其实还没公布了，还没公布，就是可能明天半夜吧，大家再去查一下那个时间。我查了一下，就是我开直播的时候还不会公布，但是 NVIDIA 这么最大的公司呢，身为最大的公司，那个财报的那个营收开出来，大家还是要去关心一下，对不对？看一下 NVIDIA 的话，现在就是这个估值比较差，因为太贵了。然后成长性呢还是很强，获利能力还是很强，这两个是我最看重的，成长性跟获利能力都还很强。然后这个动能的话呢是稍微转弱，然后 refrigeration 一般般，这个分析师还看好的，都太贵了。你看同行的那个中位数啊、本益比啊，都在2级，它4级。但我比较在乎的是这个 PEG non-GAAP forward，目前比同行把这个成长性含进去的话呢，比同行大概打折的大概22%。然后看一下成长性，成长性是真的没话说啊。你看同行的那个 revenue growth 只有9.9%，它65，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 NVIDIA 简单来说还是非常强，而且它的 EPS 这个成长 YoY 59，吓死人，真的吓死人。估值怎么判读？是公司体质好，但目前股价太贵嘛？对，就是估值就是有很多种估值方式，这个我是会拍影片跟大家讲，但是这个拍影片需要时间啊。像 PE 就是用这个 earning 在估计这个现在的价格多贵 ，EV 除以 sales， 还有一些用什么企业价值啊 ，PS 它就用这个 sales 来估计这个价格贵不贵 ，revenue。反正很多种 PB 就是用的就是那个什么资产负债表那个权益，然后也有用这个 cash flow 在估的，反正各种估值有各种方式。但你说准不准？我觉得都不准。你要看什么情况下用什么样的估值，但我是觉得都不准啊。估值因为价格异动的比这些财务数据还快，所以我觉得它比较像是这个叫什么情绪指标。所以我比较看的是这个 PEG non-GAAP forward，就是因为它有把这个未来它是估计未来的。然后它又把成长性含进去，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喜欢看的。智邦接下来会不会回档？智邦吗？那你问我会不会回档，这我也很难猜。智邦会不会回档？这一路喷上去，看一下会不会回档。说实话我不知道你要说回到哪里，对不对？如果你现在还是怕介入的话，那我觉得你就是等，因为你现在就拿你就觉得太高的话，还是等它下来碰到这个20A 再上去的时候，再重新上穿的时候，像怎么样子呢？随便找一下有没有类似的图。好像没有，有，这里对，类似这样，这里对，重新上穿的时候你再买，这里也是一个点。那你说它现在喷那么高，会不会回档？我不是大户啊，对不对？我也没有办法去想它会不会回档。所以如果你2种方式嘛，第一种就是不管，直接买，对吧？直接买，反正回档而已，你就先猜它回档就会弹上来，对不对？直接买。第二种呢，就是稳一点，就等它回档上穿的时候再买，对吧？第三种呢，就是准备2份资金嘛，对吧？一份先买。那一份跌下来的时候买，那如果没跌下来就算了，不买了，就是买半份。这时候是一个方法。主播之前说红海要下去了，但现在涨蛮多了，可以看一下线图吗？真假的？红海会被拉回来啊？2317吗？看一下，哇，逆势上涨，什么意思？看一下，怎么回事？哦，有意思哦，看一下，我看一下图，它在这里单交叉，第一个交叉在哪里？找一下，这里第一个交叉，第二个交叉在哪里？第二个交叉在这里 ，OK。那现在呢？这里应该又第一个交叉了，这里有黄金交叉第一个回来了哦。那红海现在可以追哦。红海如果现在手上有资金的话，这个点我可以追哦。这个就是那个大户硬要拉的哦。这种会再走一个趋势，我要改变我对红海的说法了，抱歉，我错了。这种重新会重新打一个双交叉上来，第二个交叉可能也快，打完的时候它可能会这样，然后这样，然后最后冲上去。现在红海可能会变这样哦，有料。
Alan Chen应该也是新观众吧？新观众，联发科2454吗？你有没有订阅、按赞加小铃铛？对不对？有按赞的吗？我看一下，喜欢次数只有一个，这么多人在问股票，喜欢次数只有一个。看一下跑马灯，要订阅、按赞、小铃铛才可以问股票。看一下什么2454吗？2454。看一下联发科，我觉得联发科也是在新高，对，联发科也在新高哦。这种都不用跑，不要吓自己啊。如果有回来就是加码，这种就是这种创新高的都不用怕，就是都不用怕。这有回来就是加码 ，OK 吗？有碰到20A 就是加码，那没有的话，你不要在这种地方撤出啊。创新高就是一个买点 ，OK 吗？真的要走，你要像这种这里创新高完，对不对？跌下来了，然后回去回撤又没有站上去，那这个然后均线又拐头，那这个时候你再撤，这种地方再撤就好。如果短线的话，可是你现在就是趋势都是对你有利的嘛，这个均线也才刚打开，对不对？均线才刚打开，你就拿着，不要吓自己。2454，看一下鸿海的业绩表现怎么样？应该没问题吧？对吧？联发科，我们的联发科，你看业绩这个营业收入也都还在成长，50、52、53、55、57、58有没有？然后毛利率呢？48、48、48、49、49、49，小调，但是还算维持。营业利率17、18、18、19、20，以前比较高，现在都小调一点。EPS 应该差不多，都差不多，对。所以有在赚钱，然后是稳定的公司，然后股价这种时候没必要跑。会不会故意一个骗散户上车？不会，你说红海会不会这样故意骗个散户上车啊？几率不大，几率不大。你真要从这边把它拉起来，要花多少资金吗？从这边把它拉起来要花很多资金的 ，OK 吗？从这里把它重新拉起来是要花很多资金的。然后其实你自己为什么它在这里有一个机会呢？它其实就是看这个120A 这个紫色线，大家有看到吗？紫色线的抵扣价在哪里？在这边而已，在这边而已，对不对？在这个，然后现价比抵扣价还高嘛，所以这个紫色线还是一个支撑的，所以又把这个价格硬生生拽回去了。但如果它在这里再很久一点，那这个紫色线到上面呢，那不得了，它还是可能被压下去。但我觉得它现在拉这根上来就是一个信号啊，这一根就是一个，你看又突破这里之前的这个什么水平，所以这一根其实就是买点，鸿海现在就是买点。如果他现在我有讲错的话呢，我就叫郭台铭爸，好不好？我就说郭台铭是我爸。鸿海股性就是牛短熊长，会突然爆喷，然后会软很久。看一下，爆喷又软很久。可是我看他之前这里都很强，因为冲那么多，这里整理还是看一下周线，有没有周线这里就很明显了，又拉回去了。这个只是一个回撤，又上穿20A，那个周线的20A 其实对应到的会是日线的120A。差不多就是紫色线，所以我觉得不要怕，现在就是一个重新杀进去的一个点，我觉得这个再创新高的机会也是蛮高的。有按赞的，感谢。鸿海看一下业绩，鸿海的业绩怎么样？2317，鸿海也是有在赚钱的，应该也是不用太担心的，有没有？62、65、68、71、74、76，有没有？这营业收入都是一直往上赚的，然后毛利率呢？都维持在6.37、6.2、6.2、6.2、6.2、6.2，所以都是维持在6.2嘛。营业利率大概都在2.28、2.9、2.9、3.1，营业利率有慢慢的在往上堆高一点点哦，所以这个 EPS 应该是会越多的，有没有？11、11、11、12、13、17， 13了，13.7，有没有？所以我觉得鸿海还是一个多头趋势，那个什么财务面跟那个技术面都是。被我观察到。它之前这里确实真的看起来是要下去了，但是这个逆势救回来，这种都是要花多少资金掏进去的。来晚了，你要下播了？没有，才刚开始，10点半，预计10点半下播。今天跟大家介绍饮料就是这个，又一样，茶里王，又是喝茶里王。来，大家有没有点赞呢？我看一下哦。精神狂人没有你的话，那个我直播都很安静的。刚 NVIDIA 讲到一半哈，当然 NVIDIA 的那个财务面是没问题的，好不好？给大家看它的财报有多扯，给大家看财报有多夸张。2013这里啊，看到没有？只画44、60、79、96、113、130、148、165、187，然后他明天又要再开个 earning call， 明天开这个 earning call 不得了，而且它不这个叫什么？这个就是 revenue 的增长而已哦，是第一颗引擎哦。给你看下第二颗引擎在哪里？第二颗引擎在这里，毛利率56、64、69、72，有没有？75，现在有点小掉到70，毛利率有点小掉。那看这个营业利率，以前是17哦。33、45、54、59、61、62、62、58、58、58，所以这3季有一点持平的。但是这个重点是什么？它现在还有一颗引擎在吹，有
有没有？这个营业收入还是在吹的，所以 NVIDIA 没问题。你喜欢玩手游吗？我之前不是说了吗？我玩那个炉石战记，然后那个什么，过年的时候朋友找我玩那个 Free Fire， 我又回去玩那个 Free Fire， 就那个射击吃鸡那个手机射击吃鸡，最近又回去再玩，还蛮好玩的。但它完全大改版，现在都我玩的是那个什么4打4，都不用什么跳伞之类的。主播住哪？念什么科系？逻辑不错。现在住哪？现在住在宜兰。念什么科系吗？大学是念财经系，硕士呢是念财管所。你是不是在调我的身家？你调到了。海边喜欢你，我也觉得有点危险。看一下那个 NVIDIA 的那个什么 NVIDIA 的线型，NVIDIA 盘好久，盘多久？是要盘多久？看一下这个扒来扒去的，有没有？这里双交叉，这里又交叉上去，交叉上去，交叉回来，交叉上去。所以它现在其实都是多头哦。你看20日均都是比这边白色线都是比黄色线还高，所以它现在也是多头排列哦。现在均线多头排列哦，有可能只要当这个整理末梢均线都是多头排列的时候，很有可能就是要冲了。当然也有可能再继续在这边再晃，但是基本上要冲的后期呢，通常都是会先把均线先拉到一个多头排列，所以这个可以观察。那现在是其实如果有看到破哪里，你有看到一根大涨，或是它破差不多这个位置吧？这里不知道卡的底是这里就一个，然后这里呢又一个，这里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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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已经被抛好几次了。这个价格多少？193吧，193被敲好几次了。大家现在先关切它后面现在均线是拉到多头排列的，有可能真的会直接喷射，有可能会喷射。而明天的那个什么 earning 就特别重要，可能是会喷射。你是男生啦，我觉得不像哦，我们男生都不会加啦，我们都讲我是男生哦，我不会加我是男生啦，不会哦。主播预测 NVDA 财报公布会不会亮眼，还是暴跌？我这个都不敢乱讲。像那时候 NVIDIA 我开直播的时候，这 NVIDIA 这天财务报表 earning call 的时候非常漂亮，有没有？看一下这里，这天AMD earning call 看一下 surprise 啊 ，you know surprise 啊 ，surprise 是什么意思？给大家看一下 ，surprise 就是你去看这里 earning， 这是上一次嘛，他上一次公布的，他们都会先有一个预测，像这里呢，这个 estimate 这就是预测 ，EPS 预测多少，后面有一个这个 actual 就是实际开出来多少，这样，然后也有一个这个 revenue estimate 就是预计它的营收是多少，实际开出来多少。那看起来就是实际开出来是 1.53， 它预测的话就是1.53减 0.21 就是1.32，所以是开的比那个分析师预测的还好。那这个 revenue 也是哦 ，revenue 也是开的比他们预测的还高，大概599 million 哦。但是呢，它股价怎么样？股价爆喷啊，往下大爆喷啊，所以这个都说不定啊。这个市场怎么看，那个大户怎么看比较重要。所以说开的好就会比较好嘛，理论上应该都是，大部分也都是，但有时候就是有这种相反的状况。所以这个你没有办法去这样讲，就是在金融市场没有什么很简单的这种逻辑，就是因为 A 所以 B 是不太存在的。我很爱打字，所以有我在很热闹。那时候 AMD 跌17%，对 ，AMD 那时候敲下来跌17%，但我现在那时候是被敲一个，但现在已经涨回来了，有没有？已经正5.62了。最近涨了8%，还涨多少？都要涨8.77%，有没有 ？AMD。然后刚刚讲什么？辉达公布财报后会不会利多出尽？它现在是在一个盘整啊，我不觉得它现在是它的股价是走得非常好，我觉得它现在是盘整而已。但是这里有几个点要小注意，就是重点就是这个120MA 了，这里它现在3根均线都走在一起的时候，往哪个方向走出去，基本上就是那里，所以它这个120MA 这个如果再拖一拖，对，这个走上来的话，这个120MA 说实话它的那个支撑效果就会越变越小，因为现价跟抵扣价就会越来越近嘛，对不对？所以先看明天公布怎么样再说。还是主播知道怎么解决爆聘的问题？什么时候打游戏爆聘吗？爆聘的问题你不要找我啊，找中华电信好不好？然后我最近有在关注那个一个产品，苹果下礼拜要公布那个新的产品，大家有在追吗？还是大家不是果粉？我也不是果粉啊，我那个手机也不是拿苹果，对不对？
这个去联络中华电信了。我现在是签300M 300M 上传下载300，好不好？一个月有点贵。那时候跟什么空气清新机一起订的，一个月要缴1199要修，然后那个 WiFi 还特别慢。其实我现在用 WiFi 有点慢，就是我想要不要去自己买那个，不知道那台叫什么，给你们看一下，是这个叫什么数据机吗？什么？就是想要不要自己买一台那个好一点，然后 WiFi 才会比较稳一点。不然这个 WiFi 每次打个手游什么的，看影片看4K 看不了，就不可能300M 看4K 影片看不了，你懂吗？你们也知道看影片什么时候要调那个解析度调到4K，你们应该也很清楚，对不对？路由器，对，路由器，有人想不到。反正就是下礼拜 Mac 要发表，对不对？发布，苹果要发布一个那个便宜版的 MacBook， 大家会想要买那种 A18 Pro 晶片，它用的是 iPhone 16 Pro 的晶片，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然后听说应该会压在新台币2万块以内哦，压在新台币2万块以内哦。大家用的是手机晶片，也不知道怎么样。然后好像12.9寸是最轻的那个 MacBook。然后我想说，因为我现在是用 Mac Mini， 对不对？我现在是用 Mac Mini， 上次也跟大家讲嘛，就是 Mac Mini 这个 M4 这个版本的 Mac Mini， 对不对？我想说，如果我在等，我只有买一台那个 M5 晶片的这个 MacBook Air 的话，那我的 M4 基本上就只会躺在那里，我的 M4 Mac Mini 基本上我就不会用。所以我在想，要不要升级那么好，就买这个盖版的这个什么，就是学生版用的这个 Mac 廉价版的 A18 Pro 晶片，然后我就用远端家里的 Mac Mini， 不就等于用 Mac Mini 了吗？但是远端还是要考虑到网络的状况。我现在还在想，记得买 WiFi 7的路由器哦，不然打游戏一样不顺。真的有差吗？真的有差吗？好，我再去研究一下路由器有什么差别。我又找那中华电信来我家说，为什么这个网络这么烂？他说他也没办法。真爽，下次我也要去中华电信，差超多的。好，感谢你的建议，我下次来找一下那 WiFi 7的路由器。好了，有人要问股票吗？这个礼拜3那个直播比较冷，相对比较冷清一点。我记得礼拜日差不多都会有到几个人，上次礼拜日到40个人，哇，那个问题根本回答不完，对不对？那这样也比较轻松一点。还有人要问股票吗？还是大家今天赚钱都拿去爽了？还是来看一下0050好了。这个创新高，又在创新高，真的跑不赢0050呢。去买美股买一只 PY 没什么涨，那个0050这个冲到晕头，对不对？看一下最近黄金怎么样？不是我做台股要问什么？你做台股你可以问台股，我不是没回答台股，对不对？那个2328嘉玲安安呢？这应该新观众哦。你订阅按赞开小铃铛了吗？做完我就回答这个广宇给你看。好了，看一下广宇2328。广宇，广宇这个不得了，你看这个底扣加120A 底扣加在哪里？这往上行，在上面，现价在哪里？现价在下面，对不对？现价在这里而已。所以呢，看到吗？现价比底扣价还低，这个下一根就跳到上面了，对不对？现价比底扣价还低，所以这个120A 是压力，这根紫色线是压力，这根现在这个紫色线它要把价格拽下去，所以可能要等等，或者它要突破这个大平台。现价要突破这个大平台，不然这个价格上不去的。这个广宇现在上不去的。然后看一下均线的状况的话，它是已经完成了双交叉了，这下面这里，但是就是120A 还是压力，所以基本上就算现在涨的话，还是被这120A 给拽下来。先等到这个120，可能要等一阵子，这个120A 走下来，或者是现价突然间突破这120A 的这个底扣价区间之后，我觉得才会涨。广宇的那个线型是这样，会讲太快吗？那看一下广宇的业绩好了，广宇2328，广宇吗？看一下，这公司234、225、218、228、231、225，其实也有赚钱，但就是没有越赚越多，成长性一般般。毛利率呢？13、14、13.5、13.2、12.8、12.1，毛利率还掉下来，小掉了，也算有维持了，小掉。但是营业利率因为毛利率掉下来关系，应该也有小掉，6.04、6.5、5.87、6.18、6.0，然后这个5.3也是小掉。这一季表现的比较不好，所以 EPS 应该也是掉下来，对吧？EPS 1.81也是掉下来，所以广宇要再等等，已订阅还是家里已经有广宇了。全屋通，好像听过这个东西耶。全屋通哦，对我那台就叫全屋通，哈哈，那个了我，怎么样？你也是用中华电信吗？还是你用远传？
中华电信还比较贵，速度也会比较快。我手机是用远传，然后家里是用中华电信，远传很稳我远传用那个4G 加也蛮稳。人家还说什么远传什么只有距离没有讯号，乱讲。我说中华电信才那个。好了，还有人要问股票吗？那个嘉里应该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吧？最近第4台太烂，刚装中华。第4台是什么？是那看电视那个吗？现在应该都是装那个什么 MOD 吧？还是要看第4台啊？蜘蛛安，请问主播 RWD 觉得如何 ？RWD 看一下，是这只吗 ？RWD 是什么？那个蜘蛛可能要知道那个代号。RWD RDW 还是 RDW Red Wire Corporation。然后这个 Lowen 5156，请问5289可以买入吗？这个 Lowen Chan 你要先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我才会回答。好啦，我先回答那个比较快的。这个蜘蛛先问的，这一年跌了48%啊，这什么公司啊？看一下 RDW， 先看我们赚钱好了，很小家这个公司在亏钱，而且越亏越多，怎么回事？你看这个营收都没什么成长，看起来，然后大家看得到吗？营收没什么成长，对不对？然后看下面这里，毛利率变成毛利已经变成个位数了，还在掉，有没有？然后这个 operating income 就是营业利益的话，已经变成现在近4季已经亏了多少？144 million，144百万了。所以这个亏钱公司尽量先不要买，有点危险。RDW 吗？再看一下 RDW。现行的话，看起来现行是有在冲，是不是？现行在低档，都在所有均线下面，这个不行，这不行。这家空头趋势排列太久了。虽然这里有双交叉，但是你看120 NA 的抵扣价，120 NA 的抵扣价在这里，所以现价感觉之后穿上去是有机会比这个120 NA 的抵扣价还高哦。但200日的抵扣价未来会往上走，所以我觉得先等它赚钱了。这个公司太逆风了，不行。5289可以买入吗？5289叫什么？宜鼎，没听过，做什么的？哇，宜鼎真的有点顶宜鼎看一下，宜鼎还可以买入吗？是涨得有一点多，但如果你说可不可以买入，其实我就觉得可以，因为它这个均线也都是多头排列的，有没有？然后你只要沿着这个均线买，现在离均线也蛮近的，对，也可以先买。然后现在又刚创新高，所以我觉得是可以加仓的，一定可以。但我先看一定有没有赚钱好了，5289嘛，你看一下近4季有没有赚钱？营业收入在这里，84、88、89、93、102、16，不错，都有越变越多。然后毛利率呢？等下这公司是做什么的？什么产业啊？看一下，电脑及周边设备，然后毛利34，以前34、32、31、30、28、29，近2季是变多的。营业利率呢？营业利率上升了，以前是16.3、14.9，然后这边就开始慢慢衰退，13.2、12.6、11.6，突然间跳回来了，变成14.2，所以这 EPS 应该往上跳，变成15.36。有哦，这是 EPS 创新高哦，一定不错。只是没有到营业收入是很棒的趋势啊，但是这个营业利率这种都跳来跳去的，还没有太稳定。但是这一季看起来是这个近4季看起来是不错的，表现不错。228有要出门？有，谢谢你，感谢听主播解析都不会亏钱，因为都没有，因为你好像问的我都叫你不要买，当然不会亏钱啊，因为你都没有买。那个228有要出门？有要出门大家228要去玩吗？228我要去 camping， 要去露营，要开有点久，开车要开点久，不知道扛不扛得住，要开4个小时，而且有点久没露营，要去台东，这辈子没去过几次台东。Oh my god， 228下雨，认真，228下雨吗？少来少骗，我查一下，228，大家228去玩吗？还是真的周5封面集中部以北转雨，哈哈，我在东部怎么样？我在东部看一下，哇，星期六下雨，哇，有点扛哦，星期六下雨，不知道扛不扛得住。没事，我今天开始做晴天娃娃。还有人要问吗？睡车上睡不了，那轿车很难睡哦。还有人要问吗？蜘蛛你都从哪边听来这些奇奇怪怪的这些股票？你都从哪边找的你问的我好像都没听过。看一下最近金价怎么样好了，看一下 GLD 好了，因为我的 ETF 蛮多都是那边挖金矿的，还是关心一下金价。哦，金价目前就是沿着20年 A 向上爬，只要20年 A 下面就是拉上，还可以。大家知道那个川普好像最近被那个什么被制裁，就他不能再用那招什么乱加关税战术了，所以这个市场一面走好。大家对其他国之前课征的那个关税，我就不知道现在到底是算数还是不算数，还是怎么样？
那讲一下那个我的投资账户记录，这个我之后还一样会变成影片的形式，然后那叫什么？然后可能会讲一些经济数据，然后讲一下一些指数，然后记录我的投资账户状况。因为我这个频道刚开始开出来，其实是要记录我自己的投资账户状况，但后来有点太多议题进来，所以我就先没做。这个 S26要上 ，S26是什么 ？S26有什么东西？查一下 S26。好，哦，你说三星的那个吗？Samsung Galaxy 的那个手机吗？三星是真的很强我现在知道三星的那个市占率原来是赢苹果的，我一直以为苹果阵营是最屌，后来发现三星的手机卖赢苹果怎么看达哥财报？你是说达哥是谁？达哥财报是谁？看一下，拍照好看吧？因为可能那个他们是一堆那个演唱会神器大家知道那个什么 Samsung Galaxy 跟那个什么 Vivo 吧？他们都有那个远望长焦，就你坐在那演唱会买那个最后面的牌，也是可以直接看，用那个手机这样看就可以看到路最清楚的。但手机现在都很贵，下礼拜那个苹果阵营也会上那个 iPhone 17E，也会上 iPhone 17E，大家可以关注一下。那个 RRRCZ8UT，你再讲清楚一点，我再帮你看。大家都拿什么手机？我先讲是小米，那个看一下，忘记它是哪一把，最近刚换的，我还忘记。15T Pro，搞不好就是说辉达还没上，它是预计要上，可以看一下应该还没出来啦，还没出来，就是今天我们睡觉的时候它才会出来吧，我帮大家查一下时间好了，它那个时间要换算一下，几点？北京时间2月26 5点，也就是你睡醒的时候呢，它就会发财报了，所以还没，但我是猜。未看先猜好不好？乱猜的哦。我猜这个营收还会再上去，然后毛利率这些应该会维持，这个毛利率跟这个营业利率可能会维持，我猜应该剩一颗引擎在跑。然后我觉得大家不要太被这个什么短期的这个财报数据给吓跑，这有时候都是吓小朋友的。我们先看，那我们现在看这些分析师怎么预测好了。我们先看分析师怎么看好，我们先看这个分析师是怎么估计的，看准不准哦？看一下，现在呢，分析师预测的这个 EPS 呢是 1.54， 然后营收是 66.23 billion，66.23 billion， 那我们去对一下 66.23 哦，应该按 quarterly 哦。上一次10月开出来是57哦，好累，刚下班。你好，阿伟，哇，这么晚哦 ，Frank， 工程师吗？我们先看刚刚讲到哪里？你看，分析师预测 revenue 是 66.23 billion， 也就是66230，应该66230嘛。然后10月开出来的那个季报是57006，这样多少啊？要求算一下，66230除以57006，哦 ，QOQ 是16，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YOY 是多少？不太敢算39331，66230除以39331，68%的成长相较于去年同期68%，这是分析师预测的，几个分析师一起预测14个哦，然后 EPS 预测是这个1.54，我们来看看现在 EPS 多少，这个是现在是1.31，他们预测开出来1.54，哟，一面倒，一面看好。对类属成就的广大的投资人，我好伟大！真的假的？你不会在台积电吧 ，Frank？ 台积电现在下班，你确定？9点40分，你的肝应该很健康哦。有空要测一下肝指数。我今天3点半就下班了，但今天是刚好开一个什么垃圾会议，然后刚好去什么其他地方开，开完我就不回公司，直接跑回家。Frank 在哪里上班？好好奇哦。你是在金融业吗？对，我在金融业啊。有看我影片应该就认真发现我在金融业金融业很惨啊。真的赚那个一点点银子，对不对？现在要转行了，要当媒体业了，要当 YouTuber 了。Frank， 我记得你上次不是说你是住在台北吗？你不是在竹科？工程师应该都要在竹科吧？台北的工程师只能叫魏工程师吧？对啊，是你在台北不是吗？上次你在讲你家的车位，我都记得清清楚楚的。你看我每个观众都记得清清楚楚的。有什么科技业在台北的？还是你在回答？回答来盖了没？他不是说盖什么北四科？还是我已经资讯很落后了？你是老粉了，肯定哦。都没要问股票了吗？好，没有问股票，那今天聊聊天好了。这礼拜日录影回来还是会开直播，礼拜日好像比较多人，我要记得开礼拜日。礼拜三考虑，但是我觉得开直播跟大家聊天也是挺快乐的。
没什么要问的，来聊聊天的，你应该赚的盆满钵满嘛，对不对？那大家觉得未来工作真的会被 AI 取代掉吗？最近那个美国的那些数据，就是你去看一些数据，其实你会发现那个初请失业金的人数一直在增加，很可怕。然后但是经济是在成长的，也就代表是什么意思？你看这个初请失业金的人数，现在看起来还好，看一年看起来一般般呢。但失业率看一下失业率，好吧，这里按不到失业率，等下下次有公布失业率我再来看好了。这里在1月公布失业率，你看都4点多，有没有？一年的话有变多吗？好像看起来还好，应该还好吧。都是维持在4。主播应该没有亏过钱吧？吴雅婷，上次还记得你，你的图片是什么？你的图片是烧肉吗？肚子饿了，主播应该没有亏，有啦，有亏过钱呐、谁做投资没有亏过钱？我也是跌跌撞撞很久了，我才造就到现在的我，对不对？以前的我啊，都拿碗去那个捷运站那边敲的。有之前做台股的时候，你说有没有亏钱？也有啦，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把所有的以前的投资加起来的话，应该算是没赚没亏，就是在那边瞎忙，比投0050还烂，我觉得确定了。还行，小薛，但我觉得我有长期部位在，可能哪天来一个黑天鹅，会吃到一根穿云箭，那你就要去做配置，就是我现在的做法也是这样。就我以前也是这样汲汲营营的在做那些技术分析，在做短线，但是后来发现，其实大多数都在浪费时间，尤其做台股的时候。其实你认真想一想，就是你做那么久，那些绩效到底有没有赢台积电，对不对？你就只要问这个问题就好。就是如果没有赢台积电，没有赢0050，那其实都在瞎忙，对不对？所以我还是建议，就是如果你有在做主动投资的话呢，你一样台积电或0050先买着一点放着，对不对？然后你再自己去做主动投资，然后时时来跟这个台积电比绩效。你就会发现哦，我还是加入台积电就好了。最近还被当冲网红说这么高点了，一点都不卖，你就准备赔死。我是不知道我没开任何杠杆会不会赔死，还是他强制把我资产清算？没有啦，就是那个，就是如果你真的很怕什么一根黑天也会把你打爆，那代表你的配置有太多在一档股票上。那我觉得如果你0050就是很好的配置，虽然它台积电确实还是有点。比例有点太高了，对吧？像如果你是买 SPY 或什么其他这种 QQQ 这种指数的，就可以好好的配置，或是你像我这样选股，对不对？我是选了几档，我一半的钱是放在 SPY 的那个3倍杠杆，我是放在 SPXL 的哦。然后这里几档10档，对不对？这里呢，这里又10档，其中我们2档一样，所以其实我主动选股我是选的18档。如果去看那个现代投资组合理论策略，现代投资组合。这个策略就是它可以跟你讲这个分散投资的重要性。你去看一张图嘛，股票数吗？它也跟你说，你大概投资几档可以把这个，反正这张图就是这个财务理论里面的一张图啊。你只要越持有的股票个数越多呢，你这个风险性就会越接近这个系统性风险。那如果你只有一档股票，那这个非系统性风险就很高，就可能它发财报或什么一些事情，就股票暴跌就影响你的那个。投组很严重，当然他也要去看一些你的这些资产的那些相关系数啦，例如债券市场、房地产这些都有关系。所以你钱越多的话，你越把它分散配置，但分散配置其实也会牺牲报酬。所以我现在主动选股，我就是一样，我想要去打赢大盘嘛，但这个2个就是没有办法一起得到的。没有赢台积电，瞎忙，我也没赢。台积还是大部分部位，你感觉就在台积电上班，对不对？台积电上班有没有配给员工那个股票啊？我不知道，应该有吧？应该有啦。这边麻烦，全球大跌70%好不好？让我资产打7折，我用我每个月薪水完全干进去买，这么硬哦，好专业，不愧是金融阿伟。没有啦，台积电占大部分部位，那如果你真的很怕的话，还是尽量分散一点。我不知道台湾好像科技业的薪水怎么发，我不知道。我看一些在矽谷工程师他们分享，他们都会发一个东西叫做，我不知道他们发的是一个选择权的薪水，这是大家知道那是什么意思吗？就是反正就是他发给你这个薪水，然后一半是这个股票，这个股票是选择权的概念，就是假如之后它股价跌的话，你一样可以用这个钱去换到那个钱。那如果股票涨的话呢，你一样可以用这个钱现价的那个股价去换到钱。好像国外的那个科技业是这样发薪水的。那矽谷好像都这样发的，所以很赚啊。所以我觉得还是尽量做分散一点。你看，就算我现在主动选股都是跑赢 SPY， 对不对？13.75%，然后我这里9.7%。那我刚说同期 SPY 几趴
同期 SPY， 我们来看同期 SPY 刚开了嘛 ，SPY YTD 今年涨了0.8%，0.8%。所以其实我现在主动选股是压着这个 SPY 在打，但我还是一半的钱是投这个大盘呢。外商真的待遇比较好，真的吗？外商还要再加上科技业吧？台湾靠加班。可是老实说，我今年投资日股、台股都达标了，剩美股。你说达标是什么意思？就是达到你设定的那个绩效吗？还是都有赚钱？美股部位还趴在地上。确实，美股部位我还在学习怎么投。美股我现在差不多刚看的嘛，就一个13%，一个9.77%，然后 SP 猜了算没有，这个1%应该有跟没有差不多。主播杠铃策略该怎么用？该怎么买？有用吗？等一下，我没有讲到杠铃策略，你是说杠杆轮换策略吗？等下，吴雅婷，等一下，你讲清楚一点，杠铃策略是我讲这个杠杆轮换策略吗？还是有一个策略叫杠铃策略？杠铃策略，来看一下，真的有，学一下，杠铃策略怎么用？哦，40%放在这个投机股票，40%放在大型绩优股，20%放在债券上。哦，它是一个资产配置的这个策略吗？该怎么买？有用吗？其实你不管什么样的策略我觉得都一样，就是它配置，如果你配置的越分散，那它就是你的绩效就是会被压下来。那如果你的配置的越集中，你的绩效就是会大起大落。那你说有没有用？就是它40%放在投机股票，那40%放在蓝筹股。但我觉得这个投机股票，你要去定义这个投机股票是什么叫投机股票，对不对？这也不好定义吧？有没有用？我研究一下有没有用。资产做搭配时要像杠铃的两端一样，一端保守投资持有安全的商品，另一端要激进投资持有高杠杆投机性的商品。这个我是不认同，我不认同。所以我就觉得你要去找那个资产的那个叫什么相关系数，就你应该，如果你真的要做配置的话呢，你要先去看这种东西，要先去看这个。如果我觉得你去这样做的话，还不如直接去持有不同的 ETF 就好。不同 ETF 就不要说什么投机的部位，你就只要持有VTI 就是股票的嘛，对不对？然后那个 GLD 就是黄金的嘛，对不对？然后你再投资什么 BND 这种债券的嘛，就直接去做这种配置就好了，就不要自己再去选什么投机股票。怎么那么难跑啊？对，你要去看这个全球市场、新兴市场、公债，这个大家会看吗？这个什么资产，这个叫什么相关系数的这个表，大家会看吗？应该会吧？这应该好，那我随便讲一个好了。假如你看这个全球高收益债券跟这个新兴市场债券，它们的关联性就是0.6，也就是呢，它只会影响60%而已。那如果你要配置好一点的话，你就要找到它们这个相关系数是比较没有关系，或者是甚至到负的，有一个涨就会有一个跌这样的概念。那你这样才能完全分散掉那个系统性风险哦，就已经跑赢去年的大盘趴数了。哦，可是我听说现在最强的是那个韩国股票，我不知道日股怎么样，但我相信之后美股会冲上来的，雅股会输美股。这个我有拍一支影片讲为什么，14个点赞，10个人观看，很棒。这个我有拍一支影片讲说为什么我只投资美股，但是还没上，大家可能要等一下。这里为什么我只投资美股大家有看到吗？几号会上呢？这个3月6号，有可能往后排1周，也有可能3月6号就上，我再看状况。里面有讲4个原因，就是为什么我只投资美股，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对，那个吴雅婷，我回答刚刚你的问题，就是如果你要配置的话，我建议不要去选什么投机型股票，你就只要分市场别就好啊。就是你要投资什么商品的话，你就以商品为概念，就是你要投资债券还是股票。那股票你要投资哪种股票？有高股息的，对不对？有那个特别股的，然后有这个成长型的，然后有这个投这个大盘全市值型的，对不对？你就看一下这个 market data 这里，中型股、小型股，然后大型股，然后纳斯达克100，或者你要投资产业面，或者你要价值投资、低波动，然后高股息，然后这个动能，对不对？这种各种，你只要选定一个这个 ETF 去买就好，就是投 ETF， 它就会帮你分散的很好。因为你自己选那个投机型股票，第一个你要会选，第二个就是你还要花时间去看嘛。来问日股好了 ，EODR Holding Corp， 有这字吗 ？KIOXIA DOA， 看一下这什么、啊？这样没有进那个他们的评分里面，当然这样可以先看一下财报，看一下财报。Revenue 以前在7000，但近几年有跳到这个1万，但1万看起来是
有点卡住，也没有上不去了。然后毛利率的话呢，以前有负的有，然后现在维持在大概25左右。然后 operating income 的话，以前是20几哦，之前是负的，然后变20几，现在跌到18。所以小衰，我觉得小衰。那这是做什么的？我不知道哦，看一下现行啊，感觉刚上市吗？刚到美股上市吗？成交量应该也不多哦，对啊，成交量也太少，要做到一点小心，太少张了。现在趋势现在看起来也还可以啊，就是沿着这个20A 下来就买，下来就买。但是你说长期投资的话，还不建议。投机感觉就是买那些还在画梦的公司吧？对，投机就是如果你不看基本面，然后你是做比较偏短线，其实都有点像在投机。做 T 算不算基本功？TT 是什么意思？基本功啊？你说特斯拉吗？还是什么？我不太清楚。那个F3B 你再解释清楚一点。看一下，像特斯拉的烂，我们都知道，也都分析出来，变成说我们买它就是会去比烂。如果出来消息没有更烂，就是喷；如果出来是好消息 ，OK， 直接上外太空，对吧？你要知道这个资产那个什么叫金融市场，还是以钱多的人是老大。这家公司再烂，对不对？有人愿意那个花钱去买股票，这股票还是会涨的。所以还是一个供需关系，有些可能就知道你不一样的啊，对不对？搞不好特斯拉已经在造火箭了，搞不好特斯拉这种车已经在造翅膀，你不知道啊。但是你这个从这个财报你没有看不出来啊，对不对？所以就是有些东西就是别人会知道，我会不知道。但是这种我们就像我的投资，我就只能做我知道的事啊。还是偷偷先给我看看什么啦？你说这个影片没有了，等一下就好了嘛。我懂了，谢谢你，学到学到系数。对，吴雅婷，你就用那个选市场的那个市场这些指数为主，先去选，对不对？MSCI 也很多指数啊 ，MSCI 的指数也可以先去选，就是什么投资新兴市场的、投资公债的、这些商品类的、货币类的、都可以。主播有分享画面啊，有分享画面，BOC 啊，记忆体的哦，日本记忆体的。我知道韩国的股市最近涨得很夸张，看一下找不找得到？韩国 Korea 吗？怎么拼呢 ？KORA 吗？南韩来看一下，南韩今年哦，从1月1号到现在哦，已经涨了48%了哦，有没有？南韩，然后一年最近以今天往回推，一年是涨了151，3年涨146。来看一下我们台湾也不能输，对不对？台湾今年是涨了19.2了，一年是44，然后3年是这个73，但还是输这个南韩。南韩不知道在抢什么。可能他们的三星吧，还是什么一些公司吧，不知道，没有研究韩国的股票。日本，刚刚你说你有投资日本，是不是？帮你看看日本在哪里？哎呀，怎么没有日本呢？是我眼花吗？没有啊，没有日本，怎么了？日股为什么会被瞧不起？那大家怎么投资日股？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投资日股。日本商社买了就跌，JJ26841，你应该也是老观众了，看这只无尾熊看很多次了。日本商社是什么？那个 Frank，你怎么投资日股的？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投资日股的，我不知道怎么买日本股票，说实话，一样从美股这边去买他们的指数跟那个嘛股票嘛。日本什么应该也是台湾有出日本的 ETF， 真的。可是从这样去买的话，应该也会被抽很多手续费吧？投资日股的人多吗？哦，这是新兴市场啦，所以我要选已开发市场才会找到日本嘛。对，日股在这吗？看一下找不找得到日本？有，这个是把日本排掉的。不知道，他好像这个没有单独列出日本，日本应该很强才对。商社我去年就进了，商社全部翻倍了。商社是什么东西？商社是一家公司吗？哇，你们都是投资老手，全球市场你们都在关注哦。你们在看盘是几个荧幕？这样5个荧幕这样，一个台湾，一个美国，一个日本这样。商社是什么？没有接触。但是我记得巴菲特好像有说他去持有日本股票，是不是？大家有听到这个？很早之前有听过这个新闻。起初只是觉得日币会继续贬，所以用外币交割配置商社。哦，对，有一阵子好像这个日币跌得很差，不知道最近在跌啥。就日本很大的企业哦，他们叫商社，是不是？商社就是类硬需求的。日本5大商社哦，5大商社看一下，是这个吗？5大商社，这个是那个巴菲特5大商社的他青睐的哦。三菱有听过？三井是什么？好累吗？都不知道做什么哦。台湾有这些 ETF， 中信日本商社0099955，中信日本商社哦，
很强很强哦。你说日币会跌，所以日股会涨，所以你那时候先跳进去投资上市，哇，那你很强哦，Frank。对这个，可是我自己有加双日丰田，变成七大双色，丰田是 Toyota 嘛，双日是什么？哇，那你配置的很广，日本的股票就要上色是不是？今天涨四色哦。那最终这5档中信日本上色 ETF，OK， 学到了。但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就没有列出那个什么那个国家的日本的，可能这个是新兴市场，那已开发市场就没有特别再列。哦，对日本的解读还是觉得说日币贬值是有利股市的，对啊，日币贬值，大家那个去换嘛，那个日币还是会投一些日本的东西，日币升值大概率要出事情。那我们看一下日币的状况啊，日元的那个货币在哪里？看一下，这边好像也没有日元 currency。好，有 Japanese Yuan， 看一下 FXY 吗？看一下日元走怎么样？有日币感觉在筑底了哦，筑底筋膜炎哦。有没有看到这里已经一个双交叉了？然后120A 之后要走下来，之后可能还有一点时间，会走下来。然后60A 现价已经比60A 在这里了哦，所以这个黄色的已经也准备往上走了。然后这个紫色走下来，我觉得日元应该在打底了，已经筑底要往上了，差不多了。再等个几个月吧，2、3个月可能这个就走到这里，对不对？然后现价可能就超过它，这个3根就要一起起来了。现在好像都在涨非美市场，对，非美红茶安啊，红茶那个现在投资美股真的很可怜啊，对不对 ？SPY 0.8%，那个纳斯达克100负1.05%，但是呢，阿伟选的有赢啊，阿伟的是9.77%，对不对？Stephen Crisis 也有赢啊，13.75%，这都是我投资的，但就是要那个加上一点那个大盘的力量，因为我自己一半的钱还是放在大盘的，对不对？所以还是尊重一下大盘。现在就是七巨头嘛，七巨头就是估值太高啦，所以就是七巨头在那边搞。然后现在钱呢，给大家看一下那个这里产业的话，钱都流到哪里？都流到一些怪怪的地方。看一下近1个月的话，你看能源对不对？然后这个 utility， 然后这个 consumer stable， 这些其实都是一些防御型的，都是一些防御型的股票。那这个 consumer discount 这叫什么？今天我才去看这个东西叫什么，但我忘记怎么讲它了。它叫可选消费品。可选消费品就是你可以想象它是奢侈品，有钱才会去买，的东西。然后它就是有钱才会去买，那你要怎样？你要经济有在成长，然后大家钱变多了才会去买那些东西。可是这些可选消费品的走得很差，就是大家其实还是对景气可是没有到这么赚钱的，就 GDP 那些东西。别的不说，美股今年为止真的超烂，除非你都买对标。对我真的超烂了，你看0.8%，今年 S&P 500还涨0.8%，拜托，台股已经涨到哪里去了？这就是只能说刚好我就是选的好，不然真的打不赢大盘。要来一个大升值、大风暴了吗？哦，你现在那个商社还在吗？可以观察一下，但是股票跟这个货币100%的关联性吗？也没有。但是就是日币涨，高几率大家也会把它汇兑出去，可能也会卖股票。但是你看美元也很烂，对不对？美元一直往下，对不对？美元往下，这里感觉要往上了，走起来，有没有感觉要走起了？又再往下。又再往下，可是这个我觉得跟川普有关系，川普一直要把这个美元压低，为了让跟他的选举可能有点关系吧。他底很久了，对这个什么美元已经这边又创一次底了，所以我们不要唱衰美股 QQ， 我们还是要相信川普老爹。没错，你要相信这个世界只要有什么风吹草动，钱全部都会变美股，你要相信到这件事情。只要这个风吹草动还没来哦，真的来的时候，钱。大家还是会觉得美金才是最好的就是美金才是供需力最强的货币啊，最后还是会变到美股上的。包金融业好不好？我好想去哦，看起来不会太累，分红也多。金融业其实我的同事蛮多，真的都是来这里退休的，都来这边退休。就是除非你要退休，不然我觉得先不要来，再拼一下，拼个几年，对不对？科技业先拼个几年，然后认真做投资，养活自己就好了。金融业真的那些分红多的，其实也是那些业绩单位。你那个科技业过来，你应该只能去资讯类型的单位。那些资讯类型的单位呢，其实你就是成本，他就把你当成本在用。所以我觉得还是你有这个科技的能力，就是肝再扛一下，对不对？
扛一扛，真的早点退休比较实际。大家都在抢弱势货币，台湾也是，确实，金融业难搞的是人，接触的人多，奥客自然多。没错啊，其实金融业你去看他们那些柜台行员，基本上跟小七店员没两样了。那个服务的人各种神经病。我是说日币抵很久，去年买日币正二赔了一波。真的假的？你买日币正二？冷静，那时候大家不是都一直要去滑雪要干嘛吗？还是你觉得它很低，然后你就买，然后它就再跌？有看过 F 叉战士北流美吗？什么东西？等一下，我发现这个 J 讲的东西我都没听过。F 叉战士北流美是什么？肝要拿去炒猪肝了，肝要拿去炒猪肝，有还没啦，再扛一下啦，赚钱吃药。那个什么，科技业不是都叫那个什么，真的赚钱叫什么？猪屎屋 Design， 你是在 Design 吗？关于正二能不能长期持有，你有啥看法？哦，我这边大胆的跟你讲，正二可以长期持有，可以长期持有。其实你说可不可以长期持有，看一个点，它叫做我这杠杆轮换策略没有讲过，这边其实就有讲过。就我现在持有 ETF 也是持有杠杆型的，我是持有 SPY 的杠杆型，对不对？它这边长期持有 SPY， 来这里看一下 SPY 长期持有的绩效。假如我们持有这个2倍 SPY 好了。你看这个 Sharpe Ratio 是比 S&P 500还低啊，所以是可以长期持有的啊。这可能这论文做到1928到2020，手续费考虑进去了，对不对？所以没看画面，看一下这个之前那个这支影片叫什么？这个杠杆型 ETF 怎么买？投资计划大公开，这支就有讲杠杆型能不能长期持有。这支第二支影片就有讲，是可以的，对不对？你看 S&P 2倍 ，S&P 500 2倍的 Sharpe Ratio 就比这个 S&P 500还低，也就是 Sharpe Ratio 还低，那是比较不好。但是我是做这个杠杆轮换策略，所以你说能不能长期持有这个问题，其实还是要看那个波动性损耗。你要看波动性损耗，这个指数呢，它长期都是走一个趋势盘，还是它是走盘整盘？因为它如果走盘整盘的话，对这种正2、正3这种其实消耗都很大。但如果它是走趋势盘的话，这种就能放大获利。什么？等一下，点不到。F 叉战士留美，我也很期待。不要啦，日币正什么是 F 叉战士9留美？目前还有2成现金闲置，台股最近一直涨，感觉少赚好多。你留2成是不是？然后8成都已经靠在台股里面，你要知足，你要想你是有8成在里面，你不是只有2成在里面，对不对？我觉得还行，2成还是要过日子嘛。你买商社能配息给你，也能赚价差，那些商社都是一些比较蓝筹的股票吗？都是那种护城河比较广嘛，像什么丰田之类的。你们是聊开了是不是 ？QQQQ 投资主题的漫画，时间耗损很烦。所以我说啦，我就是这个我的那个什么杠杆轮换策略是有做以这个200日 MA 为筛选器的嘛，对不对？所以在这个200日以下，我还是会绕跑，这边还是会走的。然后最近有跌1%，我有加 SP 拆了，最近有跌1%，看一下，有帮我切画面。最近有跌1%，有没有？这里跌1%。DCA 忘了做了吗？你又忘记买一次了，妈的，每次忘记。这要买，我要买到这个 BDD 有买到 DCA 忘记买了。现在是第3个礼拜3了，哎，对耶，第3个礼拜5已经过了，买一下，等下开盘买一下，先记录一下，很常少买怎么办？这里应该有买到，这里有买到，这里没买到，每次都忘记。什么投资主题的漫画我也要来看，大家真的会看漫画？F 叉战士打一下 ，F 叉战士9留美，我靠，这个是宣布改编电视动画预定哦，什么东西？我真的没听过这个东西耶。对，BDD 是 buy the dip， 就是当 SPY 跌1%，我还是会去买 SP 拆了的。那 DCA 就是 Dollar Cost Average， 就是我自己是每个月的第3个礼拜5，但是好像要忘记了，第3个礼拜5还没到啊，2月20是吗？看一下日历，2月20，对，靠腰忘记了。好，等一下买，奇怪，每次买都等它涨上去才买。过年喷了多少红包？哇，不要问了，真的有够多的，3万吧，3万多，你们都包很多吗？对啊，可以查有动画 ，YT 可以看看预告。那我来看一下预告好了，F 叉战士，大家怎么会知道这个东西？好神奇啊！这个确定是可以播的吗？应该没有脱衣服吧？可以吧？可以看吗？好，一起看一下。
应该我先自己确定一下有没有脱衣服，应该没有吧？我的观众到底都看了些什么？我的天哪，很吃惊的都可以，刺激赌徒没有。这画的也不错，画的不错哎，做画黑保证金可以画成这样，哇！大家怎么追踪到这个的？好扯哦！今天的直播是怎么了？今天直播都在歪楼，今天直播都在歪楼。OK， 他已经上了吗？我自己其实是看不下去漫画的。大家会看漫画吗？就是我只看动画，因为我觉得漫画就是一个没有完成的作品，对我而言，就是漫画就像我去那个音乐会，那个什么，那个指挥老师拿那个乐谱给我看，叫我看谱就好了。白痴，我当然是要听音乐，怎么可能去看谱，对不对？对我来说，漫画有点像这样的感觉，可能是我耐性不好，就我会觉得我干嘛去参加一个东西，然后在那边看教科书，你懂吗？有点像在读书，对我来说没有真的那个感受到那个漫画的力量，还是大家漫画是要靠那个想象力。无聊的行情就来聊聊天，乱讲，行情喷烂了，喷烂哪叫无聊？这是怎样无聊？这是盘整才是无聊吧？动画有上后就会追后面剧情。那个什么 RYEN，你好像是看很多漫画，上次跟我讲另一个漫画，你喜欢动画，确实独自升级就是动画完后就漫画追完。那个过年我跟我哥有去逛那个华山吗？华山还是叫什么？应该不是华山，就是台北有个仓库，那个仓库是可以看一些展览的，类似博尔松烟里面就有那个我独自升级那个展，就走进去，哇，我现在才知道我没看我独自升级啊，我哥是肥仔，我哥有看，他是那个什么韩漫哦，我现在后面才知道他是韩国画的，韩国漫画，我不知道韩国漫画也这么厉害，我以为漫画都只有日本那么厉害。那现在在夯什么漫画啊？最近有厉害的漫画吗？我自己好像觉得最好看就是那个巨人我有全部看之外，其他我都没什么功夫在追，最近看的很少，是最近已经到一个瓶颈了吗？没什么好看的吗？但刚那部是我今年想追的。Frank，你上班可以偷追漫画吗？还是你是要什么穿什么无尘衣服进去工作那一种？我在想会不会漫画是推给那一些上班可以偷看手机的人看的，因为看动画太高调，对不对？没办法、哦，金融业可以。好了，没有了。好了，看起来行情也没什么好讲的，等10点半开盘看一下好，10点半开盘看一下。现在盘前看起来呢，现在看那个手机盘前看起来还可以，好像没有到太差。下礼拜对吧？这礼拜五，明天会上一部影片，然后礼拜日晚上一样会有直播。礼拜日比较多人，应该礼拜日比较多人。还在谈，我看一下，看起来都还行，不知道，我现在已经，我现在做股票方式真的就是选股票长期持有。因为18家我也没办法一家一家在那边看 K 线，没有办法，真的做不到。而且18家你要每一家看它的那些财务数据就已经很累了啊。然后跟大家更新一下这个 rating 好了，这个 rating 就是今天阿法给它的这个评分。当这个评分掉到 sell 或是 strong sell， 我一样会是把股票出掉，然后分给其他档。然后2月6号选进来的嘛，原本全部10家都是 strong sell、strong buy， 然后现在呢？已经剩下4家在strong buy，然后6家已经掉到 hold 了。我不知道会不会年初我就要把股票清掉，应该不会 ，hold 应该可以扛很久了。他这个 Stephen Crisis 的呢，他选进来的10家，现在一样，原本都是10家都是 strong buy， 现在剩下5家在 strong buy，4家在 hold， 1家在 buy。你有资金还会再加入吗？我觉得要很久，觉得可能半年吧。又不是科技业，都是钱投进去都是血汗钱呐、都是血汗钱。而且我最近可能也要搬家，可能4月左右也要搬家，又要再喷一笔钱，对不对？如果有的话，我尽量都是等有1万美金啊，1万美金我会加一次，因为1万美金加一次那什么 Bertrade 那边会补贴你，也是北部哦，对，也是北部。但我的北部跟你不一样啊，我这边应该还没跟大家讲，我其实是住宜兰，我不是住台北，大家可能都觉得我住台北。搬去哪？应该一样在宜兰啊，宜兰这个区域。我是每天通勤到台北，在更早之前，我原本是住台北，然后后面搬到汐止，然后后面现在要搬到宜兰，越搬越远。那宜兰应该是最远的，没办法，在台北上班应该宜兰是最极限的，好远，但还好啦，我搭客运去上班，其实45分钟可以到，45分钟可以到。哇，那你这样回老家很远吧？对，老家在
在南投，那过年开车开那么久，那天忘了下班，就是他妈一直在开车啊，真的是。宜兰租金很贵吗？宜兰的租金吗？如果你说礁溪这边的话，可能跟新北市有点差不多。那你再往南一点，到宜兰县的话，就会感受到那个便宜了，真的会比台北便宜。就应该如果说礁溪可能跟那个什么新北差不多，再往南到宜兰的话就差很多了。那为什么选宜兰？哦，第一个就是有车子在台北太不方便。宜兰你不用搞一个什么车位的，然后空间比较大一点啊，空间比较大一点。然后这边台北太拥挤了，每个人的那个生活空间真的太小了，不喜欢。因为我自己也是乡下人啊，宜兰到南投你都怎么走？往花莲走中横没有，就真的是开到台北，然后向南开到台中，再开到南投，就真的是这样开。主播都走中央山脉贼快，怎么可能？中央山脉很久哦，那中央山脉应该很难开哦，还是开那个啦，还是开国道啦？27分要预备了吗？啊大家还要绕到台北买尬，超级远。没有、啊，所以我就那一天上班我就会开车到台北，下班就从台北开回南投。台北开完之后再3小时，再3个小时。要不然大家上班要多远？来，大家那个聊天室报一下上班通勤花多少时间？台积明天还要涨吗？这个真的是势不可挡，我就等一下夜盘来告诉你。等一下那个夜盘开盘来告诉你，看一下 TSN， 大概半小时。对，那我45分钟，只是我到车站大概先花10分钟，再加45分钟，所以我加一加，大家走路时间差不多1个小时，那还是有一点。那我之前住汐止，然后在内湖上班，靠北也是超硬，就是从汐止搭火车到松山，松山搭公车到内湖，看那个每天都是想死哦，尤其下雨的时候，30分钟含买咖啡，哎呦，那这个蛮近的哦，骑机车吗？主播想问台股跟美股真的有互相影响吗？有哈，当然有影响。但是说实话，这个因为我们台积电这个 TSM 对不对，在美股有这个 ADR，所以你看这个基本上就可以知道8、9不离10，知道明天台股的状况。所以你是在台北上班，然后住宜兰吗？对，我就是在台北上班，然后住宜兰，搭格马兰客运，大家可能觉得很远啊，但其实跟新北到大家搭什么捷运上班的时间其实差不多，但是要看有没有塞车啦。有那个格马兰客运有那个什么，也有月票1800的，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宜兰线，因为他估我是搭这个客运，他没有那个他没有讲会大概多久，你看的科技大楼到台北差不多45分钟，宜兰的话差不多75分钟。但你可以从壮围上的话，其实跟礁溪差不多45分钟。开盘了！看一下。等一下，我有电脑，干嘛手机？来，台积电在往上跳空，台积电跳空涨1.15%， TSN。好，再看一下阿伟0206涨了多少？看一下，涨了0.77%，有点少。然后Stephen Crisis 选的呢，涨了1.39%。什么涨最多？看一下 COHR， 然后 MU to the moon 讲过了。OK， 再观察一下。我选的呢？我有选到 MU、GFI， 其他一般般。看一下大盘，我要下单，我要买 SP 拆了，忘了买。哦 ，SPY 跳上去了，摆脱这个风险，摆脱了，买一下 SP 拆了。这个是那个那什么，上次的对吧 ？DCA 没做到啊。OK， 下完了。主播停班停课不就看2个县市？哟，很懂哦。2倍几率哦。有一次真的是只停宜兰，台北没停，我直接在家舒服。还有基隆吗？经过基隆就算。怎么基隆没有？应该不会经过基隆。阿伟晚上好，水河太晚了，现在已经10点半了。美股开盘才上来是怎么样？赌盘开了，7开赌，跟大家 SPY 跳上去了 ，SPY 涨了0.4%。然后 TSN 涨了1.15%，然后我选的这个组合呢，表现比较好的是 GFI 跟 NU， 现在总和大概涨了0.56。Stephen Crisis 涨得比较好的呢是这个 COHR 跟 NU， 然后它是涨了1.12%， 哇，它已经涨到15%了，从1月12号到现在的话，主播，所以你 MU 重复下单哦，我刚忘了开画面哦，现在转过来。MU 重复下班，所以他这边投700，我那边投500，应该说他这里投700加40枚，740，然后那边我又加500，所以 MU 我2边都有选到。他这里是现在已经15%了哦，
从1月12号现在走比较好是 COHR 跟 NU， 然后我这边呢走的比较好的是 GFI 跟 NU， 差不多长这样。好奇怪哦，我的 trading 价格没在跳，你是用什么那个什么？你用 trading view 吗？就说要升级 WiFi 7有没有？刚刚那个谁YEN 讲过了，要升级 WiFi 7啊，我好像也没在跳是我在动。算了，反正我没有做短线，没事，应该有在跳吧？有啊，有一些有在跳。好了，哟，比特币怎么回事？比特币涨了3.9%，还在触底，没事。看一下有什么好看的。明天以现在 TSN 开盘的话，明天应该还是在走高。台积电已经超过2000，台积电进注意股了哦，大家知道吗？台积电有进注意股哦，再留意一下，应该不会被处置。处置台积电蛮瞎的哎，没怎么看过这个状况。好了，那今天感谢各位的陪伴好了，那个还没有按赞的，检查一下，谁还没按？14个还没按赞的，点一下。今天差不多了，好，感谢各位参与今天的直播。下一次直播的时间是礼拜日晚上8点45分，大家有空的话，自己把它时间空下来，对不对？然后礼拜五晚上8点45分，也是明天晚上，后天晚上会上一支影片。好，主要是讲那支影片讲什么？讲我怎么选出我的 Top 10的。然后接下来我的投资账户记录也会用影片的形式在记录。好了，所以之后也会拍我投资账户记录的影片，不知道什么时候了，可能每个礼拜五吧，可能礼拜六上片，礼拜五拍，礼拜六上片，或礼拜六拍之类的。大家要有时间。晚安啦，辛苦。OK，Frank 你也很辛苦啊，你比我晚下班。感谢主播，感觉礼拜日人比较多，那平日大家要上班对，那大家上班加油啦，大家赶快赚钱，投入股市，对不对？水河，感谢你，晚安。好了，拜拜。